地板的混凝土打好2、3天，过来把这个边子给它稍微填一下。这个地板也是牛逼，1米多高的地板哪个看见过？把混凝土的边子给它填一下就能够通车了。我挖机这边不打混凝土，填个坡，车子能够上去就行了。下午挖机开过来，把边坡给它稍微修整一下。上午装载机直接在这里端了一些泥巴，还是比较牛逼啊！下面就是河，直接再往下面传。挖机开过来给它恢复一下，把泥巴给收起来，把边上给它填好，然后再给它拍紧一下，然后再开过去搞一点草。这个草能够干什么呢？挖过来直接往下面放。不过没有直接勾草料的快，直接把下面的给勾起来。这样一搞，感觉的话看着更加明显。临近下班，叫我过来处理一下这个混凝土。这晚上打混凝土3轮车，这边倒一点，那边倒一点，麻烦得很。强行叫我过来挣加班的时间，把这些混凝土给它用土掩埋掉。晚上打的混凝土到处乱倒也是没有办法，埋完然后再给它稍微拍紧一下。这边还有一坨，也顺便给它埋掉。这混凝土的位置倒还是挺好的，不注意看还不好看见。搞烂来2.024直接给它埋掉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支持。